跟住出场嘅系28号 Candy， 佢表演嘅项目系唱歌。次做错也都可摧毁这生，何解我恋爱相陪残忍，从来是快乐过便不会侥幸，动作少简单偏偏最深，我怎可以做个最优秀路上行人，明明绿灯转眼变成红灯，假使相当勇敢怎可挽回自身，若要冲损伤心可以不留痕，来又去要找的际遇未接近，明明绿灯转眼变成红灯，抬头前望去对面马路如此吸引，逐秒灯心急中加倍的难行，难道我要必先壮烈地牺牲去换吗？